园区2023夏日松一下，点亮松烟，请抛球。台北市副市长林奕华、台北市文化局长蔡思平等人一起抛球，完成启动仪式。在去年暑假首次推出，获138万人次好评的松山文创园区夜间试营运活动，今年再度登场。七月起，每周五六日，在椰林大道、文创大街及巴洛克花园推出10周共30个周末夜晚的主题式派对活动。超过500家文创品牌与文创店家参加，为即将在年底进驻的24小时诚品书店及临近同样将在年底开幕的台北大巨蛋等大松烟基地伙伴暖身。这整个基地依着不同的人的单位跟服务加入之后，整个大基地的样子会越来越不一样。当然我觉得说它会成为台北生活里面另外一种选择。那我们今年的选择在巴洛克花园呢，因为呢在台北市里面难得可以看到有这样一个场域哦。那今年像台湾灯会在台北的园展区，巴洛克花园就有一个作品叫与祖灵对话的路径啊，其实也得到我们美国的缪斯奖哦，其实是个金奖。所以我们这次呢也特别再把大家邀请回来到巴洛克花园来办理这样一个主场域，就在这里。那也希望说邀请所有的台北市民朋友们在每个五六日晚上呢就到这边来听听音乐，喝喝酒，然后吃一点东西，然后也可以跟约会，都是一个很好的选择。走逛松烟风格店家，在垃圾厨房工作坊亲手制作再生产品，然后到椰林大道、文创大街的主题市集体验松烟夜生活。台北市副市长林奕华强调，松山文创园区有表演、市集及店家，户外空间还有自然的徐徐晚风，欢迎国内外民众一起来感受台北新旧交融的文化魅力。不管是住台北或是在其他县市，这个暑假从这个礼拜开始到9月3号，每个周末的晚上，千万要记得，一定要来哪里？来松烟，我们的夏日松一下。五六日呢，我们有音乐，有市集，有表演，有晚风，所以欢迎你呢，一定要来这边享受一下不一样的一个台北。到信义区你会看到，到东区那是热闹的，然后这边你享受到是一种古迹的优美，所以呢再结合这样一个新旧的一个活动，你会特别感受到这样的悠闲自在。所以要欢迎大家哦，这个暑假一定要记得周末的晚上来到松烟，就是你最好的选择。除了有各项音乐表演作为主舞台，古典优雅的巴洛克花园七月中旬还首次推出传统布袋戏码，台湾文化与欧式风格交互碰撞，绝对让人耳目一新。八月还有运动体验及2023台北街头嘉年华活动，呈现各路街头艺术家的音乐特技、视觉及工艺等精彩演出，为松烟夏夜带来令人惊艳的火花。因为松烟可能不是一个特别需要很热闹的地方，但是它确实是一个需要很风格的一个选择，所以其实它有很多的像爵士啦，或者是有音乐的经典音乐歌曲的一个演出，然后街头艺人的表演。那今年很特别的还有一个看布袋戏哦。我想以前布袋戏想象都是在西区嘛，我们这次把布袋戏带到我们的信义区里面来，我相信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节目的安排。那同时间呢，在这整个大基地里面，它其实具备了设计、时尚跟运动。今年有两大主题是做的是比较风格运动的一种体验，你也可以在这边做瑜伽，然后我记得还包括像有 Nike 也有在这边活动哦，就是说希望创造各种的一种风格生活体验，提供邀请台北市民一起来参与活动。期间民众到松山文创园区消费，不限金额还可获得夏日松一下魔镜刮刮乐 DM， 有机会刮中最大奖台北长滩岛来回机票一张。九月底前，包括松烟风格店家等园区业者也推出多重优惠及好礼，欢迎今年夏天一起来享受松山文创园区的白昼与黑夜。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